个是什么水果啊？那是枇杷。这是枇杷，这么大，还更大，还没长饼。就吃的那个黄色那个小的枇杷吗？不是那种枇杷果，但是不是我们吃的小小的那种枇杷。哦，那这个是另外一种果实是吧？啊，这是野生的，不是人种的。啊，这样的的，吃不得，长大了也不能吃不得。不好吃。哦，不好吃是吧？这里还有温泉啊？对呀，上去一瓶就是啊，这样的，多少钱泡一次呢？ 60、50、30都有啊。哦，池子不一样。我还没到县城呢，半路下了车。我刚刚在这个村子里面看到有一户农家乐，他在那里生火，好像在那里烤鸡还是烤鱼，那个一看就是不错的地方。这里上去应该是温泉了，算，温泉这个东西不适合我们，我们这脚气放下去，这整个村子的人都要遭殃。哇，他这地方好大，自己养牲畜的，现在们能吃吧？现在不能吃，我看。要预定是吧？这样的，鸡多少钱一头啊180。我就一个人。一个人嘛吃不了，我们嘛是只烤的。烤鱼多少钱一只呢？20是吧？那就200块了。那什么时候能吃呢？5小时之后呢，我要寻啥子吃？一个小时以后是吧？看一下这鸡多大？土鸡吗？反正土鸡不土鸡我也不认识，随便自己挑，挑哪只都可以。来一只吧，一个土鸡，然后再来一个那个烤鱼。哎，它这个地方真的一般人找不到，你看好原始的一个地方。但是在这里吃烤鸡感觉还真好，它地方好大。但是我刚刚跟他聊，他说自己位置开得太偏了，很多人都不愿意过来。哇，这么好的地方，我是愿意的啊。大姐，我能不能就是半只做烤鸡，半只做辣骨鸡啊？可以啊，谢谢你啊。哎呦，你还真讲究哎，搞个头套搞起来。这里面这只豹纹的还不错，就挑这只豹纹的，这只豹纹的最肥。哎呦，这平时都是放养的吗？在山上放嘛，在山上放。哦，杀鸡了，杀鸡了。哦呦，这鸡一般要养多久呢？差不多1年。1年啊，1年的鸡最好吃。我天，这个大姐，你看现在还这么活的，感觉自己有点残忍。这个真的是纯炭火了啊！哦，这鸡要烧过一道是吧？哦，怪不得我说吃的鸡都是黑色的，原来他们都是烤过一道。哎，这个学一下，改天我自己也回家烤。就是盐是吧？甜板、味精。这是什么？剁椒。剁椒。你会吃不会吃辣？吃辣，我吃的很辣，四川的嘛。什么花椒？花椒。再加酱油就好了。哇，这个拌起来闻着香啊！这个是大姐的厨房，干干净净。她刚刚给我杀鸡，有一点不行，她都重新洗。哇，真的讲究。现在拿去烤，哎呀，这感觉太棒了。老板，你们在这里开了多少年了？20多年了。哦，那不错。拉户族。啊，拉户族。哦，它不叫拉姑，是叫拉户是吧？哦，那我念错了。听着声音，是闻着，一下子香气就上来了啊。这感觉真好。哇，真香真香。这边是烤什么？烤辣椒。装在鸡里面。哦，那做个拉户鸡还真麻烦。去看看他那个拉户鸡怎么做的。我这样烧转过来比烧光了，我试试。哇，这种感觉真的是太好太好了。现在就坐这里等吃了。那就是免费的啊？哦，谢谢。我刚刚前面想在他这里买点饮料，但是他这里的饮料全部是超大瓶的。然后这阿姨跟我讲一句什么话，你知道？他说你只管喝，你喜欢就喝。他说我只收你这个200的钱，饮料请你喝。哇，这人真的好，真的太好了。后来我又没好意思要，他的儿子可能看出来了，就给我拿了瓶冰的水。烤鸡来了啊，谢谢。哇，看看这个鸡呀，看看这个鸡呀，先来个鸡腿，给你们来一口先。来，哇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这个是真的是鸡好还是它的调味好？哇，真的太好吃了！我以为会很柴，你看它这个油脂，哇，这个鸡真的是绝了啊，超级香！而且它前面码过料以后，超级入味，它每一个缝隙都是味道啊，真的太好吃了这一口。哦，蘸水，哇，这个我超级喜欢，哇，这个蘸上去爽爆了！我连朗餐的门我都还没进去啊，但是这口鸡吃下去，我觉得真的是这个地方真的来对了，千只万只，
太香了，太香了！我走之前我一定要再来吃一只，太香了。烤鱼来了，这个罗非长得好圆呢、哇，好嫩！它这个鱼是真嫩啊，鲜活的鱼就是不一样啊！哇，这鱼肉只能用2个字来形容，鲜嫩，因为它这种活鱼现杀，不像什么提前腌制过，这个吃起来感觉棒，还是真的棒啊！但是这鱼肉放在这个里面蘸了以后，马上提升一个档次。好，谢谢。我的压轴大戏来了啊！正宗的土鸡汤啊，一点都不开玩笑。哎呀！我的个妈呀！好鲜的鸡汤啊！我现在我跟你讲，不吃这个鸡肉，我被这个汤已经给折服了。真的，我要夸爆这个鸡，这个鸡真的太好吃了。来，第一口。据说一定要先给假粉丝，不然吃起来不开心。来，最精华的这一块，先给你们。来天下第一神鸡，云南天下第一神鸡，哇，真的太香了。我总结了一下，它好吃的原因有3。第一个是这样的环境，原生态，就看着它把这个鸡从杀到煮，你就感觉就已经是受不了了。然后人家这个是土鸡，本身就是一鸡难求，也只有在这样的地方你才能吃得到。最重要的是它这味道啊，真的鲜嫩多汁。哇，真的是4个字形容。吃这一口，真的感觉回到了好多年前的感觉，太好吃了。来，再给你来一口，这真的是整只鸡里面的精华，叫鸡美丽呀！来，200是吧？好，谢谢啊。这个村子我也叫不来，就高速路下来就是了。它叫这个名字，小王渔庄。先给他租辆跑车。有话说话，这狼场夜是真的个夜，满大街的人都穿着短袖，就我一个神经病穿的长袖，这胳肢窝的汗呐，滋滋的冒。幸亏我早有准备，防了他一手，提前喷了点香水出来。这地方一看就不简单呐，这应该就是拉祜族的标志了。它很多地方都放这样的葫芦的，嘿，好玩呢。此时此刻，我很想说句话，我喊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这里是狼场的博物馆，进去look，门票就登记就可以了。哦，哇，好多个葫芦啊！哇，这些葫芦真好看，看，哇！这下我敢喊一句，你们敢答应吗？我第一次就觉得葫芦可以这么漂亮呢。看看这个，把葫芦做成一个美女的样子，是不是？身上带着衣服穿起来，胸前一朵花，上面一个。哇！我跟你们讲一下，上面介绍这个拉祜族特别搞笑。他说，传说啊，在很早以前，宇宙呢还没有天地，也没有万物，漆黑一片的时候，有一个叫厄沙的人，他出现了。他诞生了以后呢，厄沙觉得很无聊，那就需要人陪伴呢，所以他就创造人类。他是怎么创造的呢？厄沙搓了搓脚汗，搓出一块淤泥，变成一个葫芦，然后葫芦变成种子，然后种子没人去种怎么办？那厄沙又搓了搓双手，创造出一个人给他专门去种种子。然后厄沙觉得一个人不够，又搓了搓脚，然后在他的脚趾缝里又长了一个人出来，又说帮他种种子。这个没有冒犯的意思，绝对没有冒犯的意思，这是我想的，大家都是人类嘛。就如果这个是真相的话，那我就是脚底板搓出来的了。哦，怪不得狼场现在周边啊，都变成了我们现在的旅游胜地，好像很原始的那种感觉。因为他们在以前到1948年之前，被土司啊和当地的一些政权控制着，然后残暴的扎压。一直到1948年，然后慢慢的走向了光明。所以我们现在来旅游，看到的都是我们城市里看不到的。都知道云南啊这个地方，每天都有赶不完的集，过不完的节，但是它分布在云南的各个区县，而且呢，每一个少数民族它赶得起一脉的东西都是不一样。那好，
如果你想来云南玩，又想把大部分少数民族赶集的东西都给它见一遍，我告诉你，来这个地方，每个星期的星期六和星期天，它是2天哦，而且这2天特别有意思，它是从星期六的晚上到星期天。星期六呢，摆出来的呢，大部分都是吃的，你可以称它为是夜市，但是卖菜卖水果这些也都有。那么第2天就是卖的稀奇古怪的东西，所以你可以像我一样。星期六来到这里，然后呢吃个拉糊鸡，等到下午傍晚的时候就去赶集。那晚上呢，先给他吃个痛快，第2天呢就去买各种买。还有最重要的是，据说这个集市在云南可以排到前3的大，集齐了各个少数民族。你说这个地方值不值得吧？就从那里开始。一直到那里全是。对于赶集这个东西，我是非常有经验，跟你们分享一下。就是他们摊位看起来越大，你就越不要买。那种搞个编织袋放在地上，比如说一个草莓，他就放个编织袋，只卖草莓也不多。这种就是农户自己拉过来的多，卖的价格会比别人便宜一点，而且还更好吃。这是10瓶的豆腐吗？5块钱几个？来5块钱，好，谢谢。这是什么？哎，傣式辣酱啊！哦，专业。自从上一次吃了建水的豆腐以后，我真的这几天很想那个豆腐。建水豆腐真好吃，但是评论区很多人跟我讲，他说食品的豆腐更好吃。我好想赶到食品去，但是太远了。就是这个臭味，哇！看这里的水果摆出来，我的个妈，好漂亮啊！各种你见过的、没见过的、没吃过的、吃过的，这里全有，而且颜色更鲜艳。我感觉这个是什么水果吗？这是什么？啊？阿古下药？不会说。你也不会说啊？下药？那个是阿哥下药，现在下药。这毒不毒？我弄一点点啊。弄一下。这到底是什么？那这么大块才1块钱？1.5块。1.5块。感觉这老板娘这是白送给我啊！这东西我真的要买过来给你们吃过的人形容一下，这到底是什么？好像广西那个甜点里面那个木薯一样，感觉又好像不是。不然这是什么？烤香蕉吗？芭蕉果，香芭蕉果。它为什么是硬邦邦的？有籽的。买一个吧，2块是吧？好的。老板娘说了，肉少汁多，好神奇的东西，里面全是核，但是你一点点的肉吧，吃起来味道很特殊的甜，又带着百香果的味道，又带着香蕉的味道。这烤鱼看起来好安逸呀！我的个妈，它这里这么便宜，10只这个鱼，这个他说是什么球，我也不知道，这是鹌鹑，全部10块钱串，我天！他说这个买过去回家自己油炸一下就行。哎呀，我们要是开车过来的人，真的买过来，它这个炸起来我跟你讲绝对好吃。你好，这个是直接吃的吗？5块1桶是吧？我来一桶吧。我怎么打开呢？我打开的。哦哟，还有这样刀削的。这个白馍也可以吃啊，这个也可以吃啊，竹子也可以吃啊。好，谢谢啊。哇，这个里面打开，哇，看起来真不错。好吃。它这个米跟那个花生跟我们的不一样的，好糯啊！而且它这个甜味不是那种糖的甜味，是很天然的那种味道。这个好吃。这个多少钱1斤啊？这个15块斤啊。这个15块钱1公斤是吧？那就7块5了。这个就是那个袖珍那个茉莉香葡萄，一共买了5串，20块钱啊。这是什么味？腌芒果。对，腌芒果，请尝一下吧，什么味道？这我不好吃，不买没关系吧？没关系，就像你尝了，会吃这个味还是不会吃这个味，是酸甜口味的。就是要给人家尝，人家会不会？你不会吃是不是？好酸的这个，这还叫酸？那酸。我拿个柠檬放在嘴里好点。哇，你这芒果怎么这么酸呢？这是那个傣族的鸡肉稀饭是吧？这不是佤族，这是佤族。稀饭来碗。这个上次去那个西门没吃上，打5块钱给我吧。这个辣椒很辣吗？很辣。我不怕，我四川人。但是很好吃。好，灵魂。先试一下它这佤族的辣。我这自贡人吃起来带点甜。哇！佤族的这个鸡肉稀饭好好吃啊，真不一样，各位，你跟你看的真的不一样。我跟你讲，看起来太没食欲了。它的米你知道有多大吗？
比那个东北大米的米蒸起来还要大。然后它是真的鸡肉，那个鸡肉特别香，你知道吧？配上它这个辣酱，哇，这个要是在集市上你要遇到，一定要买啊！我跟你讲，但是别学我啊，胆子这么大，放这么多辣椒，毕竟你也不是自贡人啊。这个佤族的稀饭我必须再夸一句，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我们要吃山货的话，你看啊，哦哟，动车上不好带，我真想把它前面那3只鸡给它买走。这里的鸡真好吃。这个芭蕉3块钱1公斤是吧？好，来3块钱啊？哦，这样子4块钱是吧？哦，可以，来，我的个妈，4块钱。开车来的朋友把这一捆直接扛在肩膀上带走啊，回家像嗑瓜子一样慢慢的啃。还有个更重要的，它这种少数民族衣服的这种摊位这里特别多，卖的也不贵。如果你们要是赶那个西双版纳的泼水节，你不要去租了，我建议你还是在这里，如果便宜的话，直接给他买一身，搞不好比你去那里租还便宜。我再教你们一个买到更便宜的方式，就是你星期天的中午以后来，因为他们都快要收摊了嘛，他不便宜卖给你，他就得扛回去，所以那时候才是真正的价格战。我从对面那个路口走到这里，差不多1.5公里，还只是走了1排，他们摆起来差不多有6排。我的个妈！你大概得走10来公里才能把这个地方给它逛完。好了，我走了，回成都了。回想这半个月的云南行，我真的很快乐。第一次昙花一现地接触到这么多的少数民族，他们的笑容、他们的服饰、他们的善良和他们淳朴都深深地刻在我的脑子里，挥之不去。所有对云南的认知也被重新的刷新。从第一站云南的边界河口开始，原来云南的不安全都是以讹传讹。在河口的孩子可以不用家长的陪同下在路上奔波，骑着电驴，你可以肆无忌惮地在路上狂野。再到建水，伴随着天下第一臭的豆腐香味，我漂游在每一条道、每一间房、每一片瓦，看到的都是曾经的故事和文化。那被定义为商业化的古城，在我这也仅限于网络。再到牛角寨，除了我以外，只剩下哈尼族和彝族。他们星光般的银饰和刺绣搭配着鲜艳的颜色，让我叹为观止。一边吃着他们现烤的猪肉，一边幻想着这种民族文化传承能够还有5000个5000年。再到蒙自，这是我认为云南米线最好吃的地方，也是我第一次故意不去记录的美食，因为我想留着下一次再来的时候能有一个素材，坐在麒麟村吃着米线，看着海。再到西门，路上一个人都没有，一辆车也不见，但它的每一帧和每一秒都让我沉浸思考，又独自狂欢，这是在任何城市体会不到的快乐。再到孟连，这个树上挂满果实的地方，一碗6块钱的米线，就像父母心疼自家的孩子一样，从切到烹饪到满是料的摆在你面前，满足的吃完以后，再来一口烧酒下肚。我在不断的哈哈哈声中追逐日落，同时也追逐着属于我自己当下的幸福。好了，我走了，下次再来，我会更深入的了解这个地方，喝53度的烧酒，穿民族的衣服，过百花齐放的大节。